这是一台血种回收机。所谓血种就是什么呢？搭载原来的氟里昂，那现在我们叫血种，也叫冷媒。当你的空调压缩机不太好了，要拆下来了，甚至你的发动机要抬下来了，其实这个时候你的空调一切都是好的。由于要拆这部件以后，就造成了血种，也就是我们的冷媒要把它释放掉。如果假如说你去维修的时候，你把这个血种放掉了，再重新加过的时候，这个成本就非常的高，而且血种它也有高低之分的。如果有一台这个回收机呢，它有什么好处呢？首先从大道理讲，环保，对吧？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，这个血种是原厂的。我们把冷凝器换好了，把压缩机搞好了，我们又可以把这个血种换回去。如果把血种放掉了，再重新加注过200到300块钱，通过这个回收机，你就不要花这个钱了，血种钱不要花了。黄师傅讲的这一点，就是因为你原来的制冷效果很好，你的血种肯定是很好的血种，这个时候把它加注进去，你可以放120个新的。还是那句话，原厂的它是最好的。